还记得年少时的梦吗？扪心问问自己，这首歌是从哪一刻起对自己唱起？曾几何时，他给过我多少鼓励？永不凋零的花，本以为触手可及，却只见岁月未开几时一如往昔。这些年，谁在陪你经历风雨？对你，从未放弃。远方的默默惦记，偶尔的电话联系，却从未把你和别人攀比。而我早已习惯从你身上获取，待寒冬只是为我披上相衣。面对一卡车的难题，和时间赛跑的不再是自己。还未见山丘，这拥抱从何谈起？这山丘、哦、是你给了他新的含义。这么多年少了你的旋律，终日奔波存影可惜。